个。去吧，去吧。好。你睡不睡？我不会。你赶紧睡觉。就睡。拿来吧你！哎呦！姐姐妙呀，姐姐好，姐姐把我当个宝贝贝。再睡会儿，睡着了就不饿了。转身我看他就像春风，挑眉这样。拿不动。哎，可以说把你的礼物扔了呀，快捡起来！啊，这尾煮好了，快喝吧。那个不能再给你喝了，我一夜喝就好了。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？爸爸，我想喝水。爸爸，我想尿尿。爸爸，有蚊子。爸爸，我大杯有2人喝呢。你给拿。现在可以安心睡觉了吧？哎呦我的妈！这是我爸，我是庄声控灯，大半夜让我们陪他蹦迪。 The next day， 这是我妈，妈妈，我饿了。饿了？饿了睡会儿，睡着了就饿了啊。梦里啥都有。大半夜不睡觉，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干嘛？我刷牙。干啥？别这么主动啊！来，爸给你个惊喜，来。大家看见吗？睡觉了，渴了。小队有钱。干嘛？不下来呀！不要！我叫你姐姐。好。哎呦！来，爸给你洗澡。放马麦克吹来在咿呀咿呀，情话着我裙摆，咿呀咿呀，你
地漫步走过来。如果感到悲伤，我会陪你晒太阳，不带雨伞，不带手表，不慌也不忙。要和冬天很暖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赶紧抱，给抱去。等一下，自己倒水。爸爸，没有水呢，快点烧水。我实在喝不动了。20快乐，宝宝们！第一个。来呀，来吧。好吃吗？甜吗？The next day. 妈快来，妈妈给我吃饭吧。什么情况？是吗？以后不能点外卖了。我跟你说，英文总说自己腰酸背痛，调餐者还抽筋了，这是身体在上语预警。我给你准备了钙片，快吃吧。你也太夸张了吧！昨天腿抽筋没睡好，吃完饭休一会儿吧，孩子叫上我。我会等枯树生出芽，开出新的花。好了，可乐。好了。哎呦！姐姐抱抱。快点！这路人一个穿。小可。吃水果喽！别人吃。来，尝尝这个0度的冰镇饮料。哇！你别说，这冰镇饮料太爽了！我的快乐是0度的，你的呢？我的宝贝喜欢40度的枣，我当然也一样啦。简单的幸福，不会再有孤独。Later.爸爸带娃，娃能活着，全凭一个运气。是的，娃在这。
不打雨伞，慌也不忙，翻个跟头和平静水，饿了自己解决。忘掉烦恼，忘掉。快点起到啊！是不是要录的这个？忘了。当妈妈称体重，开始脱围裙。一会儿我送孩子上学去了啊。她的奶茶到了，好喝。请按把手。如果感到悲伤，我会陪你晒太阳。不打别藏了，我都看见了。想喝奶茶你早说呀。您这个妈妈，好喝啊！好喝。妈妈，我也想喝。你要让我给你买呗。